暑假旺季接近尾声，桃园机场迎来各路旅客。自从七月廉价航空大集合，第一航厦也成了小资族群的新天堂。航程飞得比较短的话，我就会选择一些廉价航空，航空公司会有一些特价的话，我们就会说会来做一个比较。经济不景气，出国玩可以不用花大钱，只是机票一旦冠上了便宜两个字，消费者对于相对要付出的代价可能得先有心理准备。就是这边排的都全部都会上飞机，他们还说是 OK， 结果我们等到排到前面，我们前面那一个团就没有了。除夕计划飞大阪 ，check in 都还没有办完，飞机就跑了。代理的航空公司随后出面承认，不熟悉报到系统酿了祸。同样是在大过年，另一家联航飞机竟传出故障，一误点就是将近20个小时，好几家人窝在大厅苦等，只差没在机场守岁。那机械故障已经本来8点多吧，到12点多才联络到他们公司的负责人，负责人才来。说2点多来，也拖到3点多才来，然后来的话就说怎么样去陪伴大家今天的损失了，当然是精神损失比较重了。又是丢包又是晃点，过年出游兴致全没。其实走低成本路线的廉价航空，不仅仅是机上服务变少，而是从地面客服、空服人数到机队规模，通通都省。因此飞机故障只能等，行程出状况找不到人协助，都是可能得付出的代价。联航其实1993年就开始来台湾营运，那陆陆续续其实真正比较热闹是这一两年嘛。那这两年来之后，可能因为民众对它的商品没有那么了解，然后所以他一直以为还是航空公司，所以应该提供一样的相同的服务。事实上，会那么便宜一定有它的道理，就是它使用限制很多。那所以就是会发生一些认知上的落差之后，都有一些消费纠纷。那我们后来就另外聘了一组人来专门来替有关这部分的申诉来做一个处理。民航局这两年受理的航空消费争议申诉案，超过1/4都是低成本航空案件。受到媒体关注的航班大误点还只是小 case， 客诉第一名是改期或退票，不论原因为何，时间早晚通常得由消费者自行承担所有风险。在我们国内定型化区讲到票证退票，甚至旅游你去参团退费，都有一个时间上的一个标准，就是说多久以前就可以退比较多，那当然越接近你的能退得比较少。但是廉价航空现在不管了，基本上它是不管你时间的，你只要买了你退，我就是100%、哦、你就是改换其他的，就他就是给你没收。所以像这一点就显示公平了，本来正常这些都违反我们消保法的规范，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去处理它的原因就是在于这些航空公司在台湾没有设立分公司，我们法权效力不及、这个是目前最大最大的一个问题点在这里。台湾在9月之前有13家联航，全数是外籍。消保单位呼吁旅客在透过旅行社代办或自行上网购票时，得仔细阅读机票说明。交通部在2012年公告实施《国际机票交易重要须知范本》，提供业者售票时需记载的内容，希望减少消费争议。那是所有航空公司都必须遵循，我已经有告诉你，里面一定要有揭露的东西，那是一个 minimum requirement， 你一定要有。而且现在消费者只要买完之后的机票，不管你是透过网络还是旅行社帮你买给你的，一定要把那一张告诉你。那个范本它不是一个法律，甚至不是一个行政命令，它只是让业者参考用的。所以参考的话，如果业者他不去遵守，那行政机关会比较难去做处分。我很乐见说主管机关赶快把它做的一个应记载不得记载事项，让消费者对消费者来讲才会有比较有保障。现行国际机票范本无强制约束力，等同业者说了算。消费者在购票时如果不睁大眼睛看清楚，争议发生时恐怕会变成一个愿打一个愿挨。不过联航消费纠纷还有很大一块是，即便消费者看得再仔细还是会出状况。就不然就是要一直重新整理，然后不然不是很好定。如果有繁体中文的话，繁体中文的话会比较操作方便。官网说不清楚讲不明白，消费者得突破语言障碍跟重重关卡，
抢促销票时网站还可能宕机，一个不小心就会冒出额外手续费用或是重复订票扣款，成了冤大头。其实消费者在重复订票的时候，他觉得说，就是你网站不清楚，让我重复订票。就有一个讲说，我订了之后发现订到一半发现日期不对了，然后他想改日期，但是找不到键，他就按一个取消。结果他哪知道他那个取消键是说我订了之后我把这个班机 cancel 掉，取消掉。那航空公司说你取消，你就是自行取消，你就是要付费。全国各县市政府两年多来受理的航空申诉案件，联航因网站设计不良引发的纠纷比重超过三成，传统航空同类型申诉案却只有不到1%。在民航局及消保团体监督下，联航网页资讯逐渐改善，但完整度仍有不足。北市消保官最近检视业者官网，发现苏雾太平洋航空的机票交易重要资讯没有繁体中文，库航官网关于机票退票、退费及行李托运还是只有 English。 消保法第五条也规定说企业经营者必须要就这个消费的资讯要充分的公告清楚，所以一旦我们发觉说有廉价航空或其他业者就他们的这个消费资讯没有清楚明确的公告的话，我们会先发函请他做一个改善，甚至请他来这边来说明这样子。那如果他们继续没有做的话，我们可能会就消保法的这一块来开罚。廉价航空飞进台湾，桃园机场的联航客运量每年都在成长，今年截至七月已经有186万人搭乘联航，随着国际业者加入战场，旅客还会再增加，连带推升旅游观光，让跨国经验普及化。只是现行法规虽然有国际机票交易范本来避免消费纠纷，但只是好学生的参考书，部分争议发生后或许可用消保法裁罚，但给予业者极大时间空间，有时缓不济急。享受便宜必须承担风险，但如何不让业者以便宜之名无限上纲？数百万廉价时代的消费者不仅有知的权利，也需要更有保障的旅程。中央社记者张馨予、张志燕、蔡明山台北采访报道。